有家长问，我家娃昨天出去玩吹风了，回来就咳了，这怎么办呢？这是秋燥外感风寒引起的寒咳。入秋早晚凉，娃穿少了，吹了冷风或者吃了冰水果、冰酸奶，寒气裹着燥邪进了肺里，就会引发咳嗽。那我家娃都没吹风，却咳得厉害，还老说嗓子痛，咋回事呢？这是秋燥夹热的热咳。入秋空气干，娃吃多了肉、饼干、油炸的，体内积热，再加上燥邪伤肺，热燥缠在一起，就会咳得凶。孩子寒咳咳起来声音闷闷的，痰是白白的、稀稀的，有时候还流清鼻涕，娃不口渴，不想喝水，手脚摸着是凉凉的。热咳很容易认啦，咳得频繁，声音响，痰是黄色的、稠稠的，甚至咳不出来，娃口干的厉害，老要喝水，还可能嗓子红痛，偶尔会发烧，大便也偏干。偶尔会打冷战。寒咳的重点就是驱寒润燥，煮点生姜红枣水，温温的给娃喝，驱寒还不刺激，别再喝冷的。晚上睡觉给娃盖好胸口，避免再吹风。咳嗽时多拍背，从下往上拍，帮娃排稀痰。热咳的关键是清热润燥，可以煮梨水帮娃润嗓子，清内热。家长要给娃暂停吃肉、油炸、饼干，多吃清淡的蔬菜粥，要保持室内温度，用加湿器把温度调到50%到60%，避免空气太干刺激嗓子。